说真的出现了龟速，龟速的行动呢，它大概呢只有一两公里的龟速移动。气象专家说呢，这样子可能会缺乏导引气流，就一直这样子在这打转，所以影响的时间真的非常长，从原本说礼拜五六变成六日，甚至到礼拜一还有礼拜二都可能担心受到影响。那么农牧业跟雨量的影响可能更大，我们就来看看它这样的一个速度，大家就在等到底会有什么发展。行了客慢慢慢，似乎老爱原地打转。九月十号时速只有一到两公里，九月十一号时速加到五公里，九月十二号时速九公里，速度实在慢到不行。它刚好在两个高压的中间，而这两个高压距离它又有一段距离，刚好就在我们气象上所谓的一个安行场的范围之内。那在那个安行场里面呢，变成说没有任何的导引气流会推送它。就是因为没有导引气流，新乐客只能靠自力救济，已经发展到强台规模，但是影响台湾时间始终难确定。现在预估新乐客暴风半径十二号晚间触路，九月十三号、十四号中秋假期，甚至十五号星期一都可能受到影响。中秋泡汤看不到月亮不说，时间一拖长，农牧损失大于停止上班，各活动四十八小时受到影响，社会成本高。又是强台又龟速不动，这么搞怪的新乐客还真的让人一个头两大。中天新闻吴振宇、蔡孟真台报道。而另一方面，我们还要